大家好，我是嘉豪。今天我去咱们这边这个大河钓点鱼。要是钓着鱼了呢，回家就放在我家那个小池塘里。咱们看看今天有没有收获。走吧，咱们出发了。今天我也有竿了。怎么事儿？什么事儿？鱼竿丢了？找着了吗？鱼，这个地方现在我们到了啊，因为这块弄不了，所以我们要往前面那块换一个位置。对，这边有点浅，是不是？出发，出发，走。好，现在我们已经到达这个地点了啊，所以我们现在马上就去，马上就去。这边河挺宽的。今天咱也有竿了。看今天的设备啊，那苞米是干啥的？苞米是鱼饵，鲤鱼，鲤鱼吃苞米呗。对，走吧，玩呗。慢点啊。整吧。这边一看有夜钓的，是不？有。这文祥河在这扔着呢。这是鱼饵。给它勾上几个玉米粒儿，看看怎么样，效果。我有点瞅不清，甩一根，我那块浅呢。得需要耐心的，对面都钓上来大鱼了，是不？咱这没开壶呢。发现个吓人的东西，马虎，吓人不？这老破渔网，这能整到鱼吗？啊，跟我开玩笑呢，给扔里得屁。哎，这破渔网没白扔啊，这是小穿钉子啊。这是你拿着渔网上里边整的吗？行，真行，看看这个，真有货呀！几个小穿钉，这钓鱼没钓上来，这网行，这网收了，网要了，网要了。反正别人扔了，没人要。别中，别中了。这回咱们改换套路了，咱不钓了，改下网了。咱钓半天没钓上来一条鱼，这一网一捞4、5条小鱼。这网是有点简陋。这行李下回我改进一下，改装一下。收获不小啊！这是什么细鱼？小穿钉子，进去。好，放收了，真有一条，全部装里进去，一个都不能放。看今天收获啊！看这个瓶中，这也有10多条了，你开玩笑呢？多大鱼？